大家好，我是小哈。众所周知，音效是我们做视频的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所以这节课我们就要带来一个实用教程，就是如何去整理你的音效库，如何去快速调取你的音效。这里我以这个 VideoLeap 为例，在 VideoLeap 里面有这4种可以快速整理音效的一个调取音效的办法。第一个是从 VideoLeap 里面搜索音效，这是 VideoLeap 新出的功能。第二个的话是用浏览器实时读取音效。第三个的话，我们就可以巧用相册去存音效啊，为了方便调取。然后第4个的话，我们就可以用文件去存取和读取音效。这个是针对于 iOS 的，安卓的不适用于这四个东西。然后我们首先看一下第一个，从 VideoLeap 里面搜索音效。VideoLeap 的话，在更新之后，它会有一个音频，这里多了一个音频啊，然后这里会有一个音效。这里的话，我们可以实时的去搜索这个音效，我们听一下。Storybox Audio。虽然这个音效里面有一个 Storybox Audio 的这个女声，但是我们如果你是订阅状态的话，我们加进来的话，只要下载完毕的话，导出来的话，它是没有这个女声的，就是可以正常使用。我们听一下。然后我们也可以去正常的去导出啊，然后这就是一个不过我们注意的是，搜索音效的时候，我们只能用英文去搜索。所以的话，这里的话，如果大家想去搜索音效的话，大家英文如果不是太好的话，你可以用一个搜狗输入法，然后这里一个翻译。其实大多数输入法都有这个翻译功能。我们搜爆炸，比如说我想搜一个爆炸的音效，然后我们点翻译。这里的话，我们先搜爆炸。它会自动翻译出来这个 explode， 那这个英文就输出来了。然后我们点搜索，它这里的话搜出来就全部是爆炸的这个音效。那这个是用VideoLeap 自带的这个音乐搜索功能去搜索音效，去快速给加音效。但是这里面的话，音效是有限的，因为它只限于这个服务商。那它这里有个服务商嘛。这个 Storybox， 如果大家希望获取更多的音效的话，大家可以去我前几天公众号里面发了一篇文章，你可以在这篇文章里面去找这个素材，我这里都有。我们直接识别二维码，然后就可以跳到相应的这个音效网站，有很多啊，我们可以试一下。我们识别之后，建议大家去在这个 Safari 里面去打开啊。不要在微信自带的浏览器里面去打开啊，这里都会有。那这里是，那就这个，听一下。那我们可以一边做视频的时候，可以一边去录屏，把它录下来，然后放在VideoLeap里去拆分啊，这是一个实时的那个。但是如果你是经常做视频的，有些音效你是非常喜欢用的，你可以把它用第3种和第4种方法把它存到你的 iPad 里面或者是手机里面，方便去调取啊。我们看一下用相册去存音效，这个的话适合于用在手机上面。比如说我很喜欢一个音效，我想把它存到这个相册里面，方便去调取，然后你就可以在相簿里面，我们点击这个查看全部，然后给它新建一个相簿。点添加新建相簿，我们这里取名为音效库吧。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自己刚刚从那个网站上面录好的这个屏给它放到这个里面，然后这就是成为你的一个音效库。那然后你在 VideoLeap 里面调取的话，就可以很方便的。比如说你加一个视频。然后我想加一个音效，你就可以点这个混合器，然后在这个相册里面，我们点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刚刚存好的这个音效库，点一下，然后就可以把这个音乐给添加进来，然后我们点音频取消链接，然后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音效就进来了。那我们可以把它移动一下，我们听一下。
我太难了。那这个音效就加进来了。好，然后这是一个用第3种方法，用相册快速去整理。这个的话，大家录好屏之后，记得把这个音效全部移到一个文件夹里面，新建一个相簿，然后这也是成了你的一个简易的音效库。好，我们看一下，第4个是 iPad， 针对于 iPad 的话，这个玩法就很多了。你可以选择录屏，也可以录屏后可以去提取音频文件，比如说用捷径，就这个。因为有一个缺点，就是说用手机录屏的方法制作音效库的话，有个缺点就是说你看不到它上面是写的这个就是说当文件多的时候，比如说我打个混合器是吧？我打个混合器，然后我想加一个，比如说加一个笑声，但是我不知道这里哪一个是笑声，所以因为你录屏的时候不知道嘛，就是说反正都是一模一样的，是吧？大家看这4个都是一模一样，你也不知道什么，也没有名字，所以说这很不好选择。所以的话，我们可以巧用这个文件，我们看一下这个文件，录屏后提取音频文件，我们用捷径。捷径的话，这个我在那个小论坛里面有这个捷径，我们点一下，然后我们选择一个随便选择一个音频，你也不知道是这个什么音频，我们可以听一下。这是微信来电的音频，我们使用之后，我们就保存文件。我们保存的这个文件夹里面，比如说如果你手机的话，就是这就是写的我的 iPhone， 然后这里的话你就也可以新建一个文件夹，然后我们点储存进去。好，储存完之后，我们回到这个文件里面，我们刚刚储存的就是这个文件，是吧？我们听一下。好，我们这里的话就可以给它一个重命名，便于去跟其他的音频去区分。这里的话我就命名为微信视频通话声音。好，然后我们怎么去调取？在 Video Leap 的话是不能直接在混合器里面嘛，然后有点击这个最近项目，然后这里有个文件，我们是不能直接去调取这个文件的。那它现在是一个灰色的状态，我点不了，所以的话我们就要巧用这个 iPad 的分屏功能，我们把文件给调出来，然后它这里就会有这个我们刚刚的微信视频通话，我们就是按住不动，然后我们将这个视频在左边这个 Video Leap 里面，我们假如我是要在这个地方加，好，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点击这个共享，这里有个共享，然后这里有一个拷贝到 Video Leap， 点一下，那它就直接进来了，这样就特别的方便这个是在iPad 里面是特别的方便的加音效，而且你也知道我需要加这个微信视频的这个音效，我就加这里，然后就可以用了。这就是一个在iPad 里面巧用这个文件功能去存音效，然后用分屏把它调出来。然后我们还提供一个方法，就是说所有抓包，这个的话我们可以避开这个捷径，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玩法。我们正好可以普及一下所有 THOR 这个所有这个锤子的这个一些用法比如说我现在想在网站上面提取一个文件，然后我就打开这个浏览器，首先我们先把锤子打开，所有的这个文件把它打开，我们把之前的把它删掉先。这个的话需要所有需要内购的，你这买断之后才会那个。然后我们启动完之后，我们点启动，然后我们用这个3分浏览器去播放一段这个音效，比如说这个吧。好，我们如果播放完之后，我们回到锤子，然后点击这个红色的地方，
啊，它这里会有个抓包，我们点一下，点抓包记录，然后看这里，它这里就会直接出现一个文件，我们听一下，它就直接把它抓取成一个可以读取的文件了，不是录屏的状态。我们可以点这里分享，然后点导出原始文件，我们点储存到文件，我们刚刚存到这个我的 iPad 里面，然后音效库存储完之后，它就会出现在这个文件里面，应该是这个吧？听一下，这样速度就很快了，是吧？那重新命名为笑声，周星驰的笑声。然后就像这个方法一样，我们点击这个长按，然后共享，这里选择 Video Clip， 这个音效就进来了。以上这就是我今天带来的这个4种快速整理音效库和快速调取音效的方法。只适用于 iOS， 然后但是不仅仅只限于 Video Clip， 其他的剪辑软件也可以用这4招啊。然后今天的教程就讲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好，拜拜。支付宝到账100万元。